除了在最短的时间抓到嫌犯落网，我们更应该要做的就是痛定思痛，该修法的我们就立即来修法，该检讨的我们也应该要立即检讨。民进党党团在院会的就强势的表决外役监条例，通过了这个版本，没有办法让一个法案在立法院短短81天火速三读。这整个案子由于牵扯到杀警案，我们希望游锡堃院长，你必须讲清楚。都愿意选择相信之间没有抄袭，所以我们支持之间继续努力，寻求后续的究底，捍卫自己的人格，捍卫自己的清白。你蔡英文做总统的，你这样从头到尾这样袒护他，完全不分是非黑白，我觉得民进党应该不会为此道歉，除非蔡英文带头道歉。啊，你蔡英文不带头道歉，其他人怎么敢道歉呢？那其他人道歉不表示蔡英文错了吗？没有足够共识的法案，行政不会支持继续推动。所以我们目前要做的事情就是归零思考，加强沟通。我们希望这个不要是选前的缓兵之计，更希望民党政府以及行政官员们都听得进去，也做得到。毕竟民党政府前科累累，承诺的事情做到的寥寥无几。政府也正全力动员，集结跨国会的力量，持续的透过各种管道加速救回受骗的国人。我觉得一方面是因为选举的压力，但是呢，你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，他因为在很短的时间之内，然后就几乎是同时，他给了人民叠加的印象。我相信这一段期间让民进党受了重伤，所以才会逼得蔡英文必须要出来面对这件事情。但问题是，他讲的还是空话啊。我们看不出来所谓的积极面对、积极处理，然后修法处理，要做哪些事情，才能够让大家相信说这一回你们是真的要面对。那中华大学的这一个案子，它真的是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。你只能讲说，如果你没有认真的在执政的话，这些事情就是有可能会在短时间之内爆发出来。就一方面，数位中介服务法是要控制言论的。